兄弟们，我又带着恐怖片来了。今天继续美恐系列零食。小美生活在一个单亲家庭，父亲在很小的时候就已经去世了。为了维持家里的开销，母亲经常加班很晚才回家。也正是因为这一点，小美只能代替母亲去照顾弟弟妹妹，不仅是家里的所有衣食住行，还要每天陪他们一块去上课。这天，学校举办了一场观看日食活动，一时间所有学生都到了天台之上，但小美却没有过去。她和2个同学钻进了一个废弃地下室，这里看起来破旧不堪，很适合他们今天要做的事情。随后，小美把通灵板掏了出来，然后拿出了一张照片，而照片上正是小美的父亲。今天这个通灵仪式就是要把父亲召唤出来唠一会儿。首先第一步，他们要闭上双眼，然后再把食指放到玻璃杯上。当其中一人询问有没有阿飘时，突然玻璃杯动了一下，3个人见后互相看了一眼，很明显是杯子自己动的。随后他们再次询问，你是不是想跟我们其中一个交谈？突然杯子又动了一下，这一次到了小美面前，很显然他想和小美说话。随后他们再次询问，你是不是小美父亲？突然杯子又动了，这一次他说了3个字，我监视。看到这一幕，其中一人松开了手，因为他以为是另一个同学动的，可突然杯子再一次动了起来，这一次速度特别快。2人本以为是小美动的，可小美听后却摇了摇头。看到这一幕，他们再一次把手放了上去，并且询问他是谁。突然杯子又晃了起来，这一次停到了太阳上边，而此时刚好日食开始，其他2个人都被烫了一下，只有小美的手还在上面放着。随着太阳被完全覆盖，玻璃杯也在瞬间破碎。其他2人被这一幕吓坏了，只有小美还在紧闭双眼，手指也在不停流出鲜血。没过一会儿，所有蜡烛也全都倒了，整个地方都变得漆黑无比。等他们再一次打开手电，只见通灵板已经2半了，而小美则是在一边躺着，嘴里边还在一直说话。同学好奇的听了一下，听完之后整个人都被吓了一跳，因为他在说自己2天后会死。同学这边刚准备离开，画面一转，小美此时已经在医院了，刚才发生的一切她都不记得了。经过一阵检查过后，医生认为她晕倒是贫血导致的，回去多吃一点肉就没事了。随后小美赶回了家中，为了防止弟弟妹妹去玩通灵板，小美特意把它放到了柜子上面。可她这边刚一出门，一个掉落声突然传了过来，等她再次进屋一看，只见通灵板就在地上放着。小美见后并没有多想，于是又把它重新放了回去。但她这边刚走出房门，掉落声又来了，回来一看，通灵板又在地上放着。这一次他并没有放回去，而是藏进了床底下。不久之后到了吃饭时间，弟弟妹妹吃的一个比一个香，可当小美准备吃的时候，手却突然抖了起来，无论自己怎么用力，手就像不听使唤一样。最后她拼尽全力终于吃了下去，但下一秒手里的叉子却拔不出来了。这个时候老大看到了这一幕，他被吓得牛奶都洒了。当液体碰到小美的那一刻，他瞬间恢复了过来。诡异的是，刚才的一切他都不记得了。他这边刚准备把衣服洗一下，突然发现自己肩膀上有一个手印儿。到了晚上，小美正在给老3洗澡的时候，背后突然传来一声巨响。她本以为是孩子们玩耍弄的，可出门一看，发出声音的地方根本没人，弟弟妹妹也在另一侧玩耍。小美刚准备进去查看一番，突然门却诡异的关闭了，伴随的还有老3的求救声。最后她拼尽全力终于打开了房门，等她再一次看向老3，浴池里的水突然放起了热水，老3被烫得全身都红了。小美本以为是自己的问题，这个时候老3却说不是她弄的。听到这句话，小美再一次愣住了。就这样到了深夜，小美突然惊醒了过来，等她往一旁看去，柜子却莫名其妙打开了，走过去一看才发现原来是老大老二藏在里边，眼睛一直看着小美的身后。等小美朝身后看去，只见死去的父亲站在房间里。就在小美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，突然小美惊醒了过来，原来这只是一场梦而已。一看时间已经8点半了，小美急忙朝着学校赶去。她心想如果有辆车该多好。说到车，我上个月也刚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21款的特斯拉 Model 3，没想到只花了9万9，比新车便宜了13万多，但开起来跟新的一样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买瓜子儿特划算。瓜子儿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还能试开3天，放心买就行。现在去瓜子儿搜车好省，你也能9万9买特斯拉，千万别错过了。到了学校以后，小美故意说自
自己要去个厕所，然后转身又去了那个地下室。这次过来就是为了寻找父亲的照片，可他这边刚把照片捡起来，一个盲人修女突然出现了。他慢慢的走到小美旁边，虽然眼睛看不到，但他感受到了小美手里的照片。随后小美把照片递了过去，又经过一番感受过后，他说小美在这里做的事情特别危险，和小美对话的也根本不是他父亲，而且还对小美说一定要保护好你的弟弟和妹妹，当时有人回应了你的召唤，现在他与你同行了。突然下课铃声响了，小美急忙赶了回去，而修女则是说了一句话，也许你能逃过一劫。等小美到了家里过后，她就急忙查起了买通灵板附赠的那本书，没过一会儿她发现了一个驱邪符咒，于是她就一模一样的画了下来，最后把符咒粘在了老大老二房间。这个时候楼下的邻居赶了过来，他说自己家里的灯一直在晃，很怀疑小美是不是在楼上蹦迪呢，而且自己天花板上还有一块巨大的黑字，他认为肯定是小美家里湿气太重了，因为母亲并没有在家，所以邻居说完之后就离开了。到了晚上，小美的床单突然掉了下去，就在她准备要去捡的时候，对讲机里突然传出老二的声音，她生气的询问为什么还没有睡觉。突然玩具声响了起来，小美本以为是老二在吓唬自己，可下一秒一个人影突然出现在老二房间里。看到这一幕，小美急忙赶了过去，诡异的是房间里啥也没有。就在小美准备要离开的时候，玩具车又一次响了起来，突然墙上出现一个黑影，只是一瞬间符咒就被破坏了。小美本想过去阻止，但她此时根本动不了。没过一会儿，那个黑影再次出现，这一次她掐住了老二的脖子。与此同时，小美也恢复了过来，她急忙跑了过去把老二摇醒了。但是在老二眼里，这里根本没有别人，就是小美在掐自己。小美听后来不及解释，她急忙让孩子们一块去客厅睡觉，而自己则是去找老三。到了深夜，小美又一次被惊醒了，伴随的还有一个声音在喊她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他慢慢走了过去。等他往屋里一看，那个黑影再一次出现了，而且不管小美往哪走，他都会一直跟着。无奈之下，小美拿起了一个十字架。此时那个黑影已经到了门口，看到这一幕，小美急忙举起十字架。没过一会儿，门被打开了，但进来的却是母亲。随后孩子们把阿飘的事说了出来，但母亲却认为他们是恐怖片看多了。到了第二天，老大和老二准备叫小美起床，刚开始一切都很正常，可下一秒老二拿起手就咬了下去，而老大则是咬着小美另一个胳膊，表情看起来还特别高兴。没过一会儿，老三也赶了过来，他直接死死掐住了小美的脖子。小美被吓得拼命喊着母亲。不久之后，母亲也出现了，只见母亲张开双手慢慢往下走去，随着拳头紧握，小美的身上出现大量血渍。突然小美惊醒了过来，她本以为这只是一场噩梦，就在她准备要出去洗漱一番时，竟然发现裤子上确实有鲜血。这个时候她才意识到自己的大姨妈第一次来了。随后他急忙把血渍擦拭干净，但刚擦没一会儿，他突然闻到一股霉味儿。等他掀开床垫一看，只见底下有一大片黑渍，看起来特别像一个手掌。不过他并没有在意，而是准备把地上的书收拾一下。这个时候弟弟说话了，他说那本书昨晚父亲念给我听了，而且还说父亲今晚还会再来的。听到这些话，小美瞬间害怕了。他告诉老三，如果父亲再回来，不要听他说话，到时候一定要把耳朵捂住，然后大声呼喊我的名字。随后小美也掀开了老三的床垫，只见后面的黑渍更大，看起来特别像一个人影。老大和老二的床垫也是一样，都是一大片黑渍，而且怎么看都是个人影。看到这一幕过后，他把弟弟妹妹放到了母亲店里，而自己则是去寻找那个修女，因为驱邪符和十字架都没用，这次来就是问一下有没有别的办法。修女说想要结束这个事情，就要再来一次通灵仪式，这一次一定要正确送走那个阿飘，而送走阿飘的方法就在那本书里。听完这些过后，小美再一次翻起了那本书，可是刚看到关键地方，书却因为烧毁了看不到了。无奈之下，小美又去买了一本，这一次上面显示要想结束降临会，就必须要有道别，如果没有道别，那对方就会紧跟不放，如果道别失败了，那就找时间再试一次。随后他再一次找到了两位同学，并且把所有的事都说了出来，但同学听后却认为他疯了，最后直接找人把他轰了出去。无奈之下，小美只能选择回家。看着两块破碎的通灵板，她决定今晚再做一次。为了不让弟弟妹妹害怕，她只能谎称玩个游戏而已。小美先是把通灵板粘在一起，而老三则是负责画驱邪符咒。可刚画没一会儿，老三因为好奇就翻起了书，而这个符咒是召唤恶魔的。他觉得反正也差不多，于是就一模一样画了上去。没过一会儿，通灵仪式再一次开启了。他们先是把眼睛闭上，然后小美询问有没有阿飘过来。突然一阵风吹了过来，房门也在瞬间打开了。小美再次询问你来了吗？这个时候杯子动了一下，上面的英文显示是的。随后小美请求让他离开，这个时候杯子又动了，上面显示不要。看到这一幕，小美又看起了说明书，上面显示如果正确道别，要么念咒语，要么轻声唱歌。因为他们根本不懂咒语，最后只能选择轻声唱歌。可是刚唱没一会儿，门口的门却诡异的关闭了，伴随的还有敲门的声音。
声音，可能是声音太大，老大被迫松开了手。突然门再一次打开，所有蜡烛也在同一时间熄灭，通灵板也诡异的裂开了，上面的杯子也开始朝着门口滚了过去。看到这一幕，小美让他们在原地不要动，自己则是来到门口查看。只见杯子还在一直向前滚动，直到撞上自己房间的门，它还是没有停下来，仿佛有生命一样。小美这边刚准备把杯子捡起来，突然门却诡异的打开了。等小美走进房间一看，只见床垫上的黑字越来越大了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小美伸手摸了过去。最后他拼尽全力摆脱了恶魔，所有灯光也在同时全部碎裂。看到这一幕，小美急忙拿起电话报警。这个时候老三径直走向门口，突然一只黑手出现，直接把他拽进了屋里。小美见后本想追上去，但却发现门已经被反锁了。无奈之下，他急忙跑向另一侧，可这个门也是一样，根本打不开。随后他再一次返回了另一个门，这一次很轻松就打开了。然而刚进去没一会儿，那个人影再一次出现了。一气之下，小美直接砸碎了玻璃。就在他准备过去的时候，突然一个不小心绊倒了。等他再一次醒来，却发现老三就在旁边坐着。为了防止他们再一次走丢，几个人就这样逃离了房间。这个时候几辆警车从母亲店门口路过，一看是前往自己家的方向，母亲二话没说就追了上去。而此时小美几个人也到了楼下。就在他们快要出门时，小美突然发现自己怀里啥也没有，因为整件事都是自己弄的。于是她再一次赶了回去，可是刚一进家门，所有东西都开始掉落。等小美再次跑进厕所一看，只见老三再一次被拉走，随之而来的还有那一个黑影。小美本想过去查看一番，但却直接被黑影打了回来。他这边刚缓过来没一会儿，老三突然从门口跑了出去，因为担心恶魔会伤害弟弟，于是小美就拿了一块玻璃。但他刚走没一会儿，那个恶魔也跟在了身后。随着房间门被缓缓关闭，那个恶魔也化成了一道影子，最后影子打开了柜子，而老三就在里边藏着呢。可无论小美怎么叫他，老三总是一直捂住耳朵，嘴里还一直叫小美的名字。这个时候小美才意识到，那个恶魔其实就是自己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恶魔他俩共用一副身体。那天掐老二脖子的也是他，给老三放热水的也是他，镜子里那个恶魔也同样是他。为了不再伤害家人，小美举起玻璃准备自尽，可突然恶魔阻止了他，因为小美一旦死亡，那么恶魔也会不复存在。随后他把整只手塞进了小美嘴里，而此时警察也刚好赶到，但他们根本看不到恶魔，眼里边只有小美诡异的样子。没过一会儿，小美倒在了地上，而母亲也在这个时候赶了过来，看着面前昏迷不醒的女儿，这一刻她比谁都后悔，如果自己可以早点回家，那这种事儿也许就不会发生。随着小美的照片被一点点烧毁，警长也在此时收到了一个通知，刚才那个女孩已经领盒饭了。